把闺蜜打了一顿，她终于承认她是富二代，还让我替她嫁给她多金但是短命的未婚夫。新婚夜，短命鬼老公猛烈的咳嗽，咳嗨嗨。我内心1亿、2亿、3亿。闺蜜来接我下班，正好撞见无良领导将文件砸在我脸上，要么加班，要么滚蛋。她怒气冲冲的把文件砸了回去，要滚也是你滚。在我震惊的目光中，她甩了甩秀发，不装了，其实我是豪门千金。说着，她拿出手机打了一通电话。3分钟后，原本嚣张无比的领导忽然点头哈腰的给她端茶递水。我这才意识到，跟我苟在出租屋吃泡面的闺蜜苏可欣真的是富二代。我迫不及待地勾着她的肩膀往外走，快，带我走上人生巅峰。半个小时后，我们抵达奢侈品店，随便买，今晚全场消费，本小姐买单。苏可欣拍了拍胸脯，一脸豪气。我拿起一个包，就这个吧，只选这一个。深知我爱钱如命属性的她狐疑。我摇头，不是，我是说，除了这个，其他的都包起来。不愧是你，苏可欣一言难尽地看了我一眼，然后她大手一挥，刷卡。柜姐健步如飞地拿来 POS 机，连刷3遍都刷卡失败。与此同时，苏可欣接到了来自她老爸的电话。半分钟后，结束通话的她抱着我痛哭出声，呜呜呜，妙妙，我爸让我嫁给一个病秧子冲洗，我不愿意，他就冻结了我的卡。什么？短暂的缓冲后，我会抱住他，哭得更大声，差一点我就发财了，呜呜。有钱有什么用？过不了多久就要死了，我才不要受这个屈辱。哭着哭着，他忽然停止哭泣，不怀好意地看向我。妙妙，不然你替我出嫁？你想想，要是你嫁给他，等他死了，你就能继承他的财产了。他身家100亿，也就是说，全国13亿人口，一人分1亿，都还剩大几十亿。100亿，做梦我都梦不到这么多。我当机立断，我嫁。多犹豫1秒都是对金钱的不尊重。我被套上婚纱，送到民政局。帅气的男人走到我面前，你好，我是管家林白，请问您是苏小姐吗？是，心跳如肋骨。据苏可欣所说，她家虽然有钱，但是完全无法跟这家人比，不然她也不会被逼着冲洗了。所以她对要冲洗的这家人一无所知。现在我只庆幸我跟闺蜜苏可欣同姓，不然第一步就露馅了。林白微微颔首，走出去。再次进来的时候，他推着一个坐在轮椅上的男人。看到男人的第一眼，我就惊住了。眉眼精致，轮廓分明，他的肤色过于白皙，却不显病态，反而显得他整个人愈发高贵。这也太帅了！别说他有100亿，就算他没有，我也不亏啊。我花痴地看着男人。工作人员让我们填资料的时候，心里开始忐忑，要是男人对苏家千金的信息了如指掌，我不就露馅了？在我忐忑的心情中，工作人员给我们办好了结婚证，我这才松了一口气。视线不由自主地落在红本本上男方姓名的位置，宋时玉。我小心翼翼地将红本本收好，余光打量宋时玉，真的是帅到每一秒都让人觉得惊艳的程度。只是，这真的是我的短命鬼老公。我以为的命不久已是形容枯槁，憔悴瘦弱。眼前的男人除了坐在轮椅上，其他地方一点也看不出生病的样子。难不成是苏可欣的情报有误？我正想着，宋时玉忽然猛烈地咳嗽了起来，咳嗨嗨，就像是要把整个肺都咳出来。他挺直的脊背弯曲，骨节分明的手捂着嘴，手背和额头上青筋明显，像是在隐忍着极大的痛苦。白皙的脸也被憋红，看起来像是下一秒就要挂了。看来情报没问题，他是真有病。我连忙走上前给他轻拍着背，心里却忍不住跟着他的咳嗽声默数1亿、2亿、3亿，越数我越快乐，直到98、99、100亿，激动的我喊出了声。下一秒，男人因为不明的眸光锁定在我脸上，怎么盼着我死？心里的想法被戳穿，我心虚了一下。转而，我猛掐了一把大腿，泪眼朦胧地看着他。你可是我老公，我巴不得你能好起来，跟我生几个大胖小子呢。不知是被我无语到了，还是被我的深情感动到了，男人收回视线，转而看向管家林白。林白一秒会意，推着轮椅上车。宋时玉的车子走了，才有人走向我，少夫人，请。车子一路疾驰，抵达一处豪华的别墅。没来得及欣赏别墅的全貌，我被直接送进了婚房。婚房门被关上的刹那，我打开手机，全是来自苏可欣的未读消息。妙妙，你们顺利领证了吗？他有没有怀疑？你怎么不回消息？只是简单的冲洗，你该不会被送去陪葬了吧？呜，我可怜的妙妙啊！不过是2个小时没看消息，我已经被他脑补成了一个死人。我无语的敲字回复，领证了，对方应该没有怀疑，放心，我还没死。不过什么？对面秒回，不过我的老公帅死了好吗？
一想到宋时玉那张脸，我就控制不住地心潮澎湃，是比你的偶像还要帅的程度。苏可欣，我要看，晚点给你拍照片。好，不过妙妙，这么帅的话，你就不打算做点什么？我当然打算做点什么，比如，在他临死之前把他吃干抹净。直到深夜，我快要昏昏欲睡的时候，才又见到宋时玉。他操控着轮椅进来，跟我四目相对，昏黄的光线在他的眼睫处打下一片阴影，显得他本就立体的五官愈发突出。我的心跳陡然加速，正欲开口，男人依然收回视线，推着轮椅往洗手间的方向走去。是要去洗澡？只是他这样能自理吗？洗手间的门口，轮椅停下，我殷勤地跑上前，我帮你洗吧。他长这么帅，身材应该也很不错。呲溜，反正他是我老公，这便宜傻子才不占。男人没说话，我已经忍不住期待地搓了搓手，准备抱着他去洗手间。我弯下腰，拿出搬大米上楼的架势，用力去抱。然而，男人忽然从轮椅上站了起来，抱了个空的我往身后一倒，摔了个屁股墩儿。见男人步履平稳地走进浴室，我指了指他，又指了指轮椅，你不是？他给了我一个看白痴的眼神，我是生病了，不是残废。那你压坐轮椅？在心里没好气地咆哮了几声，不死心的我想要挤进去。万一你洗着洗着晕倒了呢？还是我帮你吧。男人却漠然地反锁洗手间的门。好气！我深吸了一口气，让自己的心绪重新归于平和。男人嘛，害羞正常的。夜还长，心急吃不了热豆腐。想着，我侧身躺在床上，摆了一个自认为性感的 pose， 然后静静地等待着宋时玉。万万没想到，从浴室出来的他看都没看我一眼，躺在我旁边，闭上眼睛，视我于无物。不死心的我决定主动出击。魔爪还没碰到他，他附着寒意的声音就骤然响起，敢碰我就滚出去。我想了想100亿，我决定忍。深吸了一口气，我在心里安慰自己，算了算了，跟他计较什么？他身体有病，那方面应该是不行的，只是男人自尊心强，不想让我发现罢了。我做了一个梦，梦里我对男人为所欲为，嘿嘿嘿，带着猥琐的笑睁开眼，入目却是男人放大了无数倍的俊脸，手上 Q 弹的触感也跟梦里的重合。我吓得浑身一个激灵，坐起身，这才发现我昨晚竟然压在男人的身上，还对他。此时他一动不动地躺在床上，面色白到不正常，周身透露着死寂。他该不会被我压死了吧？伸手触了触他的鼻息，没有呼吸。我吓得滚下床，趴在床边哭嚎出声，呜呜，你死得好惨啊！我还没想好100亿怎么花，你怎么就嘎了呀？我想尽了我这一辈子难过的事情，才忍住没笑出声。越兴奋，我哭得越是情真意切。呜呜，我们才刚结婚，才刚培养了一晚上感情，你就这么走了，让我一个人可怎么活呀？我使劲挤出眼泪，眼尾忽然传来一抹冰凉的触感，睁开眼就见宋时玉不知何时坐起身，指腹拭去我眼角的泪。别哭！他一贯冰冷的声音，此时竟然带着丝丝温和。我的哭声顿住，没死啊！意识到这个真相，呜哇！我彻底绷不住了，抱着他嚎啕大哭。呜呜，我怎么这么倒霉呀？到嘴边的鸭子又这样飞了，我的100亿呀！我哭得上气不接下气。宋时玉的身子先是微僵，而后他试探性的伸手在我的后背上轻拍，等眼泪哭干了，我才停下来。睁开眼就发现宋时玉身上白色的真丝面料睡衣被我的泪水打湿，紧贴在身上，勾勒出腹肌的轮廓。病成这样还有腹肌，太不合理了吧？我伸手摸了一把，想确认腹肌的真实性。Q 弹紧致的触感让我很是心动，准备摸第二把，宋时玉忽然沉了脸，抓住我的手，一把将我推开，起身坐在轮椅上离开。我看着他的背影，愤愤地挥了挥拳。都结婚了，摸2把怎么了？小气。不过很快我就不气了。餐桌上摆放的早餐精致又充满食欲，不同于宋时玉只浅浅吃了几口，我大快朵颐，直吃的打饱嗝。吃饱喝足的我觉得生活无比美好。看在他死后我能继承他的财产，再加上他长得帅的份上，我决定起码在他活着的这段时间，我得好好照顾他。正巧宋时玉伸手准备拿茶杯，我连忙小跑上前，端起茶杯递到他手里。等他放下茶杯，我还贴心的给他擦了擦唇角，然后我提议道：“我推你去院子里散散步吧。”他没理我，不吭声就是默认。我推着他往外走。昨天坐在车上的时候，只粗粗扫了几眼，只觉得别墅很大。今天才发现，如果不知道这里是宋时玉的家的话，我还以为这里是个公园，大到离谱。途经一处景观池塘的时候，我的手机传来震动，便先停下来，拿出手机。
不是说好了拍照给我看吗？渣女！我佯装看手机，实则找了个角度，拍了宋时玉的侧脸照，发了过去。啊呀！苏可欣疯狂尖叫，这么帅的人是真实存在的吗？我决定以后不粉爱豆了，就粉宋时玉。呜呜，妙妙，我后悔了，这么帅的男人，我也想拥有。我笑着回复，后悔。晚了。正跟苏可欣聊得正开心，扑通一声吸引了我的注意，看向声音传来的方向，就见刚才还在我手边的轮椅，不知何时滚到了池塘边，带着宋时玉栽进了水里。顿时，我的大脑一片空白，几乎是不假思索的，我跳进了水里，一把捞起宋时玉放在岸边。他紧闭着眼，一动不动。宋时玉，你醒醒！推着他也没有任何反应，我连忙按压他的胸腔，给他做人工呼吸。好在他终于吐出一口气，睁开了眼睛。管家林白在此时带人过来，慌张地将宋时玉抬走。我也跟着守在房间门口。等到医疗团队说营救及时，宋时玉的身体没有受到大碍，我才大大的松了口气。走进去，双手叉腰，你怎么回事？轮椅是怎么掉进水里的？宋时玉的轮椅可是定制的，功能齐全，除了不能飞，啥功能都有。他抿了抿唇，我看荷花好看，所以你就去摘荷花了。得到他确认的眼神，我气不打一处来。可偏偏不知是不是才从水中捞出来的缘故，他的眼睛湿漉漉的，就像是只可怜巴巴的小奶狗。我怎么也气不起来，只能没好气地说一句，以后小心点。宋时玉没有应声，而是问道，你很关心我？他的深眸中划过一丝莫名的情绪。谁关心你了？意识到了什么？我反驳的话语一顿。夭寿了。我做了什么？在宋时玉自己作死的时候救了他。我的100亿呀！晚上躺在床上，想到我那差一点就到手的100亿，我就满心怨念。我为他付出了这么多，他要是还不让我摸，就不厚道了。想着，我对着他的腹肌伸出手，本着被他发现就摸不到了的原则，我手上力气很大。万万没想到，宋时玉竟然没阻止。偷偷看他，昏暗的光线下，他闭着眼睡觉，仿佛对我的所作所为一无所知。这厮还挺上道。得到了正主的允许，我就更加放肆了。就在我的手准备换位置的时候，宋时玉抓住了我的手腕，早点睡觉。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，总觉得声音比平常低哑了几分。不甘心的我想要继续，他的手直接跟我的食指紧扣，让我无法动弹。我不再挣扎，只觉得灼热从他的手心蔓延开来，遍袭全身。毫无疑问的，这次我依然是在宋时玉的身上醒来的。不过这次我已经有经验了，拍了拍他的脸蛋，没动静，我便作势要亲他。他陡然睁开了眼。早饭过后，我往客厅外面走去。他蹙了蹙眉头，不带上我吗？我莫名其妙地看向他，我去上班，带上你干什么？上班，眉头愈发紧皱了几分。是啊，我点了点头，拿起包包，对着宋时玉挥手，晚上见。虽然100亿很多，但是恢复身份的我闺蜜可是公司的副总裁，有闺蜜罩着我，这么好的工作，我当然不能丢。宋时玉没再说什么，给林白了一个眼神。林白立马安排司机送我，车子停在公司大楼不远处。我走下车，还没进公司，前路就被拦住。面前的男人乍一看跟宋时玉有几分相似，只是颜值比宋时玉差了太多。他的脸上还挂着阴险的笑。我是宋时玉的哥哥宋毅，有个合作想跟你谈。什么合作？弄死宋时玉。心头一跳，我的面色却不显，对着男人翻了个白眼。你说你是他哥，你就是他哥，我是他妈呢？那么请问我是你妈吗？男人咬紧牙关，面容气到扭曲狰狞。该死的！他做事要对我动手，我连忙跑进公司，直到看到闺蜜苏可欣，才大大的松了口气。你怎么了？他关心地问我。进去再说。他带着我来到了公司顶楼，我将刚才的事情告诉他，他的神情也严肃了几分。我家不过是有几家公司，亲戚们都算计来算计去的，像宋时玉那种真正的豪门世家，勾心斗角少不了的。反正咱们只是想继承遗产，别的事情咱们不管。我认可点头。我也是这么想的。暂且将这件事情压下，我准备回我工作的部门。苏可欣问我，你去哪儿？去工作呀。可是你现在的职位是我的秘书。我眨了眨眼，她也眨了眨眼。确认我靠着抱闺蜜大腿升职加薪后，我激动地扑进她的怀里，抱着她转了个圈圈，然后才问道，那我的工作内容是？陪我打游戏。好耶。跟苏可欣在她的办公室混吃等死了一天后，我6点准备下班。走出公司大楼的时候，司机已经在路边等着我了。回到别墅，我走进客厅的时候，见宋时玉坐在轮椅上，看着门口的方向。目光触及我的瞬间，他收回视线。我的心头微动，走到他面前，轻声问道，
你在等我吗？像是被戳中了心中所想，宋时玉沉静的眸中多了一丝闪躲。他操控着轮子前往餐桌，然后起身在餐桌旁的椅子上坐下。我拖着椅子坐在他旁边，正吃得开心。管家林白忽然走过来，对着宋时玉说道：“少爷，宋义前来拜访。”宋时玉神情微变，让他进来。没多久，我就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正朝里面走来，正是白天在公司楼下拦住我说要跟我合作弄死宋时玉的男人。眉心微跳，我凑到宋时玉面前问道：“他是谁？”我哥，声音没有起伏。一旁的林白却忍不住嘲讽：“不过是一个私生子罢了，才不配当少爷的哥哥。要不是少爷身体太差，他根本进不了宋家的门。”这样啊，我心下了然。看来宋义想要对宋时玉取而代之，我的心里有些不好的预感。要是宋时玉去世了，那我的100亿该不会被宋义抢走吧？想着，我看向宋义的眼中带了防备，而宋义从进来，目光就锁定在我脸上，就像是猎人盯住了猎物，不怀好意。我埋头吃饭，装作没看到他。时玉，不请我一起吃吗？他看向宋时玉，宋时玉也没搭理他，笑容僵硬了片刻后又恢复如常。宋义若无其事地在餐桌旁坐下，让佣人给他添了副碗筷。餐桌上格外安静，饭后他却依然没有要离开的样子。时玉，我留宿一晚，你不会介意的吧？随你。话音落下，宋时玉就操控轮椅进了电梯，上楼。我立马跟上去。上楼后，他去书房工作。我不想在书房看书，便决定喜香香躺进被窝打游戏。刚走到卧室门口，忽然伸出来一只手撑在墙上，拦住我的前路。是宋义。此时他整个人呈半包围的姿势，离我很近，浓郁的烟草味让我恶心的差点吐出来。我一把推开他：“你干什么？”他先是一怔，而后自信地整理了一下西装，欲拒还迎。我喜欢。尼玛，这个私生子是不是脑子不好使？懒得跟他有任何接触，我准备进屋，他却拿出一个装着白色粉末的瓶子递给我，把这个给宋时玉服下，不出3日，他必死无疑。这味药无色无味，检查不出来，没人会怀疑到你身上。他竟然真的要取宋时玉的命，我的心里又慌乱又担心，放在身侧的手无意识地收紧。他去世了，对我有什么好处？诚然，如果宋时玉去世，我就能早点拿到遗产了。不过，如果宋义也打遗产的主意，我不一定争得过。豪门的水深着呢，没吃过猪肉，我也见过猪跑。我以为宋义最起码会承诺，我不仅能继承宋时玉个人的100亿资产，他还会额外给我点好处费。结果他说，宋时玉死了，我娶你，怎么样？我满脑子问号，能自己成为富婆，我干嘛非要依附男人？煞笔！我没忍住对他爆出一句国粹：“你说什么？”再说一遍。他像是没听清，又像是很震惊，想再确认一遍。我说：“我同意跟你合作，我接过他手里的药瓶，现在你可以走了吗？”当然。宋义满意的扬唇，脸上满是对自己魅力的自信，油腻的不行。目送他离开的时候，我的余光忽然出现了一抹熟悉的身影。宋时玉来了。定睛看去，那里却空空如也。难不成是我看错了？深夜，宋时玉才从书房回来，一坐在床上，他就开始猛烈的咳嗽。等他的咳嗽停止，我连忙倒了杯水递过去。他定定地看着我手里的杯子，水面折射的光线照进他的深眸里，泛着细碎的光。快喝呀！我将水杯往他面前凑了凑，他这才坐直身子，不用了，我不渴。然后躺进被窝。真奇怪，不和我喝。我将杯中的水一饮而尽。第二天早上，餐桌上，今早的乌鸡汤格外香甜，我也给宋时玉盛了一碗，快尝尝这个，好好喝。我期许地看着宋时玉，他却一动也不动。宋义在此时开口：“时玉，你不喝这个，难道是怕弟妹给你下毒？”闻言，我的心里一惊，脑海中电光火石，瞬间明白过来了。宋时玉真的是怕我下毒。昨晚我没看错，那个一闪而逝的身影就是宋时玉。我跟宋义的对话都被他听到了，所以昨晚他才会不喝我给他倒的水，现在也不喝我给他盛的汤。不喝算了。我端起碗，准备自己喝。我喝，宋时玉忽然握住我的手，就着喝了一口。真好喝。平淡的话带着丝丝宠溺。我的鼻头发酸，为了掩饰自己的失态，连忙转过头，却正好看到宋义满脸得意，仿佛笃定我给宋时玉下毒，宋时玉会命不久矣一样。气闷的我看向宋义：“我也给你盛碗汤吧。”“好啊。”像是觉得我为他倾倒，他发出自信的笑。我忍住恶心，把汤递给他。他看着我，将汤一饮而尽。饭后，宋义还没打算走，宋时玉的耐心已然被耗尽，他对着林白吩咐道：“把他丢出去。”这个他指的自然是宋义。是。
林白应声后，便让保安架起林白，往外走去。你们敢？你们知不知道我是谁？在林白不可置信的惨叫声中，他被丢出了别墅。没了讨人嫌的声音，我这才觉得舒爽了不少。我也准备去上班，宋时玉却看向我，不去上班行不行？不去上班，你养我呀？我本是随口一说，可宋时玉适时掏出一张黑卡递给我，我养你。掷地有声的话让我怦然心动。我麻溜地收起银行卡，给闺蜜发消息，请假半年，没问题吧？没问题，苏可欣回得很快。然后我收起手机，看向宋时玉，我已经辞职了，现在您有什么吩咐？我殷勤地蹲在他面前，等待指令。看着一秒变脸的我，他怔了怔，转而低低地笑出了声。我还是第一次看到宋时玉笑，如冬日暖阳，如山间小溪，好看的不行。大脑忘了思考，身体先有了反应，我微微点脚，红唇附上宋时玉的薄唇，浅浅的一下，我就准备离开，他却在此时扣住我的后脑勺，加深了这个吻，难分难舍。少爷，送一他。林白的声音陡然闯入，回过神来的我连忙推开宋时玉，低着头画圈圈，说。此时宋时玉的语气比以往要冷上10倍。林白浑身打了哆嗦，弱弱的开口，宋一他离开没多久就吐血了，看样子是中毒。我知道了。宋时玉对着林白挥了挥手，然后他看向我，你做的？我没有否认，他让我给你下毒，所以我就把毒下给了他，不过我只放了1/10，他不会出事吧？我不安地揪住宋时玉的衣服，做的时候只想着给宋时玉出气，现在却有些后怕。放心，不会有事的。宋时玉揉了揉我的头，我刚松口气，就听他又问道，不过你为什么要帮我？因为你是我老公啊。下意识的回答后，我才意识到自己说了什么，脸色爆红的我准备遁走。宋时玉抓住我的手腕，轻轻用力，我顺势坐在他的腿上，下一秒他低头吻了过来。晚上躺在床上，对着宋时玉的手一阵乱摸后，我及时收手，毕竟按照以往的经验，再摸下去宋时玉要炸毛了。万万没想到，这一次宋时玉抓住了我的手。我是你老公，你想对我做什么都可以。磁性的嗓音沙哑，我的心里顿时发痒。想做什么都可以。我抬眼对上宋时玉的深眸，接收到他带着鼓励的眼神，内心的冲动破土而出，无暇顾及其他，我翻身将宋时玉压在身下，吃干抹净。第二天，我一觉睡到太阳晒屁股，才从床上爬起来。餐桌旁，我懒懒地倚靠在宋时玉的身上，在他提醒我吃饭的时候，我扯着他的袖子轻轻撒娇，你喂我好不好？娇软的声音让男人的神色柔和了几分。好，他不假思索，喂我的动作虽然不熟练，却细心。下午，我推着宋时玉在别墅里晃悠，一边散步一边消食，累了就停下，在凉亭休息。我趴在桌子上，看着院子里的风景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昨晚真的太累了，我竟然不知不觉睡着了。醒来的时候，一睁眼就看到了坐在我旁边的轮椅上闭着眼睛的宋时玉，他的身后是红得耀眼的晚霞。忽然觉得就这样跟宋时玉在一起一辈子好像也不错。我正觉得幸福，却在此时收到了来自宋毅的信息，既然你不知好歹，那就不要怪我不客气。喜欢宋时玉是吗？既然如此，我就要看看，要是他知道你是个冒牌货的话，还会不会要你。看着短信内容，我冷得浑身打颤。我冒牌货的身份很容易查，只是由于一直以来宋时玉都没有发现，所以我掉以轻心，以为别人也永远不会发现。万万没想到，半路上蹦出一个宋毅，要是以前被发现了就算了，大不了就损失不属于我的100亿，但是现在不行。我很确信我喜欢上宋时玉了，要是他知道了这个真相，该怎么想我？宋时玉不知何时醒来了，他看着我，担心地问道，妙妙，你怎么了？我没事，我勉强挤出一抹笑，对着他摇了摇头。那就好，他松了一口气。他一下午都跟我待在一起，听宋毅的语气，马上就要告诉宋时玉这个真相，指不定现在管家林白已经知道了，只等宋时玉回主别墅，就告诉他真相。天气凉了，咱们回去吧。说着，宋时玉就准备操控轮椅前行。等一下，我适时出声，蹲在宋时玉的面前，无比艰涩的开口，宋时玉，其实我骗了你一件事情。如果这个谎言终究要被揭穿，那么我想我应该主动告诉他，而不是他从别人口中得知这件事。想着，我闭了闭眼再睁开，眸中满是坚定，带着决然的语气开口说道，其实我并不是苏家千金，当初我闺蜜苏可欣被她父亲逼着冲喜，不愿意，而我想要100亿，所以我将事情的由来一一道来。说到最后，我的头埋得低低的，根本就不敢去看宋时玉。我满脸忐忑的道歉，又痛苦又难过。对他这么欺骗，
他肯定不会再喜欢我了吧？想着，泪水潸然落下。是我错了，对不起。你要是想跟我离婚的话，我也接受。明明知道会是这个结局，可此时我的心里却像是被刀割一般，疼痛不已。傻丫头，伴随着一声无奈的叹息，宋时玉的薄唇落在我的眼角，碾去我的泪水。我早就知道你是假的了。我有些懵。视线相对，男人轻笑出声：“你对我一无所知，但是我对苏家千金的身份却了如指掌，所以从我见到你的第一眼起，我就知道你是假的。”原来是这样，我震惊不已。所以一直以来，我自以为表现良好，没有露出任何破绽，实际上宋时玉不过是在配合我演戏。松了一口气的我，转而有些气愤。好啊，你竟然敢骗我，看我不好好教训你！我做事用小拳拳捶他的胸口，但是实际上一点力气也不敢用。等出了气，我才疑惑地问他：“你既然知道我是假的，为什么还要跟我领证？冲喜非我所愿，但是与其被人不断的色女人过来，还不如找个人结婚，以绝后患。不过我不会强人所难，如果那天来的真的是你闺蜜，她若是不愿，我不会跟她结婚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就算不是我，你也会跟别人在一起？”不得不说，女人在找茬这一方面真的格外敏锐。宋时玉却应对自如，以前是谁都可以，但是现在非你不可。他的深眸里满是认真，我再也生不起一点气，扑进他的怀里抱着他，紧紧的。夕阳西下，我们的影子也被逐渐拉长。我把跟宋时玉互相坦白，并且真的在一起的事情告诉了闺蜜舒可欣，她无比震惊。苏妙妙，你是不是忘记了？你可是冲着钱去的。但是现在我被美色迷了眼，不想要钱了怎么办？糊涂啊糊涂！苏可欣扼腕叹息。等着，我这就去找你，让你摆脱恋爱脑。我把闺蜜要来看我的事情第一时间告诉宋时玉，她直接吩咐下去，管家用半个小时的时间让巨大的别墅焕然一新。苏可欣来到我发的定位地址的时候，看着巨大的别墅，目瞪口呆。我没好气的打趣：“还豪门千金呢，你这反应比我好不到哪儿去。”回过神来的苏可欣翻了我一个白眼：“跟你老公比，我家那哪是豪门，就是活脱脱的土鳖好吗？”说着，他的视线流转间定格在宋时玉的脸上。卧槽，这也太帅了！怎么会有人长得比照片上还要帅？苏可欣眼睛都看直了，他飞奔冲向宋时玉：“以后你就是我的爱豆！”我一把将他推开，一副护犊子的姿势：“滚边去，这是我老公！”闻言，苏可欣坐在地上嚎啕大哭：“呜呜，我当初到底错过了什么宝藏？”接下来，苏可欣各种看着我跟宋时玉秀恩爱，单身狗的他遭受暴击，惨叫连连。安静的别墅因为苏可欣的到来闹腾了许多。下午的时候，宋时玉去午休，把时间留给了我跟苏可欣。他收起脸上的嬉笑，转而严肃地看着我：“你真的喜欢上他了？”我毫不犹豫地点头。苏可欣的脸色又凝重了几分。我知道宋时玉很优秀，又高又帅，又有钱，又对你很好。他说话断断续续，欲言又止。我无奈开口：“你有话直说。”哎，他深深地叹了口气，再看向我时，眼中多了心疼。可是妙妙，他活不了多久了呀！砰！手中的茶杯砸在桌子上，我怔在了原地。是啊，他活不了多久了。这个问题我从一开始就知道，可自从喜欢上宋时玉以来，这件事情就被我刻意的屏蔽，仿佛这样宋时玉命不久矣的事情就不复存在。此时苏可欣的话彻底点醒了我：我能骗自己一时，能骗自己一世吗？答案是不能。那么要是宋时玉走了，我该怎么办？一想到宋时玉会离我而去，我的心就痛得无法呼吸。晚上跟宋时玉躺在一张床上，我也没能调戏他的兴趣，而是背对着他，以此来掩饰自己的情绪。可即使我掩饰得好，他还是发现了不对。今天怎么这么老实？困了。明明已经将声音伪装得很自然，可宋时玉瞬间就听出了不对。他将我揽进他的怀里，让我正对着他，然后打开灯。看到我泪眼朦胧的眼睛时，一向镇定自若的他肉眼可见的慌乱。妙妙，你怎么了？我深呼吸了好几次，我才发出声音：“老公，你不死好不好？”压抑了许久的情绪一旦倾泻，就再也收不住。我嚎啕大哭，一边哭一边哽咽的恳求：“不管有多难，我们都想办法把病治好，行不行？求你了！”男人慌乱地抱着我，给我擦着眼泪。我答应你，你说什么我都答应你。得到承诺的我停止哭泣。那睡觉？不要。宋时玉摇头：“妙妙，其实我也有一件事情瞒着你。”什么事情？虽然我不想承认，但是不得不承认的是，在社会地位上，我跟宋时玉有着巨大的差距，所以我实在想不到宋时玉有什么是需要瞒着我的。比如，其实我没生病。什么？
我的第一反应是不可置信，毕竟从一开始，他在我这里就是病秧子的形象。可现在他却说他没病，内心的喜悦蠢蠢欲动，又被不安压下。见我不知所措，宋时玉认真解释道：我妈去世的早，我爸心里只有私生子，小时候装病是为了能活下来，长大了有实力，不用再惧怕任何人了，又觉得一直装病也挺好的，能省下很多麻烦。确认他真的没病，喜悦过后，我的心里满是心疼。一个人熬到现在，他得吃了多少苦啊！我回抱住他，想安慰，却喉咙梗塞，发不出声音。不想让我难过，他故作轻松。其实还有一件事情你不知道。我的个人身家可不止100亿。他凑到我耳边，轻声开口。所以富婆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好好过夜生活了？老公没病，还比我想的更有钱。世界上还有比这更幸福的事情你吗？陷入狂喜的我当即将他压在身下。全文完。精彩完结故事每日更新，订阅咪咪有声小说，及时获取更新消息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故事，欢迎点赞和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剧情，咪咪会积极回复大家的哟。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